台风外围环流跟东北季风增强的影响，绿岛气象站早上6点多观测到了7级强风，海上变得不太稳定，因此绿岛海域跟岸边风景区全都实施预警性封闭。而台东往来绿岛的航班，今明2天也全都取消了，兰屿甚至23号的航班也通通取消。 没有办法搭船，飞机也无法起飞，因此昨天晚间，船公司赶紧加开了1个班次，要趁着风向变大之前，把兰屿滞留的195人通通载回台东。 大片长浪不断从外海往陆地拍打，强风袭来，就连岸边的植物都被吹得东倒西歪。 受到台风外围环流以及东北季风增强影响，绿岛气象站清晨6点侦测到7级强风。为了严防意外发生，目前绿岛海域以及岸边风景区全都预警性关闭。 同样受到强风影响的还有兰屿，因为风力强劲，海象不佳，因此23号台东往来兰屿的航班全都取消，往来绿岛的航班则是23、24号也都取消。22号下午，兰屿还有195人滞留，船公司也赶紧加开1个班次，赶在风变更强之前将人接回台东。风浪怎么样啊？很大，超大的，非常恐怖。 东北季风发威，除了船只停驶，机场同样无机可飞，因此兰屿机场22号出现满候补名单，顾及民众安全，2个离岛交通中断，民众只能耐心等待天公作美。记者刘林祥台东报道。